大家好，欢迎来到洛杉矶华人资讯网号视频的锦麟周点评的直播现场。锦麟周点评是洛杉矶华人资讯网和资深的媒体人杨锦麟先生一起合作的一档时事热点的评论节目。杨先生拥有30多年的媒体工作经验，他从总编辑到主持人，还有制作人，专注在各类社会问题研究，还有国际事务上。时政的评论是独具风格，说人话，讲真事儿，是杨先生的专业态度，谈的都是真情实感。聊的都是社会热点。那么我们非常有幸邀请到杨先生一起合作锦麟周点评，在每个周五美西时间下午大概6:30左右啊，杨先生都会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他对于这一周时事一些热点的分析和观察，喜欢的朋友不要错过。如果我们一周一次的一小时的节目让您意犹未尽的话呢，请关注杨先生自己的油管频道老杨到处说，每天更新时事分析，随时随地。今天呢是我们锦麟周点评的第40期节目了。首先来欢迎杨先生。杨先生好。是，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然后最后一个话题，我想来跟这个杨先生讲讲这个中共政坛的人事变动。这个话题对于我来说实在是太陌生了，但是我相信杨先生会有他的这些观察，我们可以了解一下啊。因为就像刚才杨先生官本位嘛，对不对？就是说在中国这个是这个很正常的，或者是这个传统。所以呢，对于人事的调动，我们可能多多少少能窥探到一点未来的政策的方向。最近我们看到了一些中共在人事上的一些变动哈，我想请问杨先生，您在你的意料之中吗？这些变动都算是正常吗？到目前为止的所有的省级的省委省长的变动呢，都还是按程序的进行，这说明呢，习近平掌控的组织人事系统的运作是正常的，而且呢，基本上是60后，也开始有70后的。而省委常委这一级的人到位了啊，当然这是一个布局了，对，当然这是个布局啊。那么关于这个布局呢，因为时间关系我们不能展开，但是呢，我觉得这个布局呢，我一会儿在我的直播节目啊，也会有一个阐述啊。但一般的情况来讲，一般的第一，一般我不讨论人事变动的情况，因为我没有内幕，没有独家。了解。人云亦云呢，意识不大啊。现在很多海外的自媒体很喜欢炒作，一到这个时候，可以是炒到明年啊。每次炒作都有自己的理由，有避之有远的中南海内部消息，什么消息，我想估计都是扯淡啊，杜撰的多一点。但是好玩热闹，我们也喜欢看这个东西啊，它就跟那八卦一样，跟娱乐八卦一样，只是它是政治人物而已。第二点呢？习近平继续执政应该没有悬念啊，除非他忽然间身体有出一个什么大的状况，对吧？基本上来讲呢，这个变动我认为也是属于按部就班啊。当然现在呢比较不利的是那些被很多媒体抛出来的那些人，比如说什么胡春华啊，什么何立峰啊，还有等等的张庆伟啊。这个东西呢，对他们来讲，说老实话，对他们的仕途的稳定性是不利的。但凡报纸披露的人事变动，可信度不高。比如说前不久讲刘鹤要被谁取代啊，但是最近跟现在的戴琦的这个通话，人民日报和这个新华社搞通的统筹中美经济对话的负责人。他强调这一点，这句话是多出来的，但是告诉他没有胡春华什么事。刘鹤再怎么样不济，他也是习近平的同学，习近平的经济智囊啊，尽管在第一阶段的这个谈判过程呢出现了一些波波坎坎的事，但他毕竟也是中共中央外事领导小组的副组长，这个位置比国务院副总理要高多少啊？是吧？所以呢，我认为这个没有什么用，捕风捉影的事情，我们不要去太多谈论。一般的到20大以前的这个现在的人事布局、省部级的东西，应该也都按部就班，也没有什么意义啊，没什么意义。那么现在来看，习近平的位置应该是稳当的啊，虽然也有人想挑战他，但是呢，基本上这个人也不敢抬头啊。民间百姓的捞骚怪话也不少，但那个东西说老实话，说也就说了，也撼动不了政权的根本啊。当然听起来很好玩啊，红二代之间的争吵啊，张九九啊，陶世亮啊，那都是小小的浪花，那影响不了那么根本的大局。
所以呢，我就这样的，习近平继续执政，除非有出现某种程度的意外，个人的原因呢、啊、身体的原因呢、啊、那我应该没有太多的悬念啊，毕竟也是六十八九岁的属于老年人了啊，而且天天看的问题那么多，连那个死掉二十一个人他也要震怒，那你说他多累啊，对吧？对，他每天要坚持游泳一千米哦，也是很不简单的，也不简单。对，所以有人说看他走路有点步履蹒跚啊，我估计也没什么大病，顶多是痛风嘛啊，这个吃点药就解决问题了啊。很多这种牵强的部会的说法，我觉得意思不大啊，所以我一般不在这里面做太多无限的想象，你想象太容易了。坐在办公室里面想象他走路一瘸是不是哪里怎么样了或怎么样，不要去想那些。加强对他的戒备那是真的。我的新浪微博就因为无意中把一张照片 P 出来，他认为有泄密，就是习近平魁伟的伟岸的身子站着，他的警卫猫下要给他系鞋带，我一看那个警卫呢穿着避弹衣，避弹衣就出现了，还有别了两把手枪啊。我写的这个东西呢，以前很少有这样的照片，就是路透社的照片，他估计呢就把我灭了，估计是因为我泄密了，对，所以我想呢，新浪微博就不上了，不上了还有粉丝的增加，所以感觉很内疚。现在不知道国内怎么弄，对，了解了，是这个，我们知道杨先生从来不做一些什么预测哈、啊、之类的哈、啊、这种事情，那能不能跟我们讲一下，就是说这个你觉得在二十大之前，就是或者是二十大以后哈、啊，哪些职位可能对于中国未来的这样的一些动向政策会比较重要？中共中央总书记的位置最重要，定于尊了，谁都不能妄议嘛，对吧？这个定于尊呢，只有两个人嘛，中共党的历史上，1949年，一个毛泽东，一个习近平。毛泽东是打天下的嘛，有战功嘛，老帅嘛，服气嘛，几个山头都服气嘛。习近平呢，十年经营了，应该也把贪官污吏啊，党内的野心家、走资派也抓了七七八八了，有的话应该也不多。那么，谁当都还不如他那个位置重要。所以最重要就是因为有他在，所以最重要就是他，其他的位置都扯的，也不能说那个不重要啊。当然，其他就是按照林户统在当年说的“九大行行为的太阳传”。太阳最了解了，没错，了解了。所以就是说，这个也是这个，像杨先生说，其实这个我们小老百姓其实也操不上那个心哈。这个最重要就是说，大家就像刚才杨先生说，你看这个习近平主席，他这个这么大年纪还在坚持游泳，证明他还在很关注身体。所以我们希望大家的身体都能好起来，在应对这个疫情哈，这个让我们度过最艰难的这样的最后的这样的一段哈。这个因为杨先生这个在香港怎么样？这个香港这个疫苗施打的情况怎么样？不是太理想，不是太理想。是没有的打，还是说安排的不好？有香港的疫苗是足够了，香港的疫苗是足够了，但是呢，有相当多的那个对科兴和国药的疫苗，因为已经有60多个人好像因为并发症有副作用，所以呢，好老百姓有点紧张。那辉瑞的还有布必泰也有一些那后遗症，但是呢，李嘉诚都打了，董建华也都打了，抱歉，要有示范作用。我还没打，我没打，他打了，你是他有保健医生，我没有保健医生，我打了，我如果挂掉的话，那个锦鳞周点名怎么办？您不会了，杨先生，我跟你分享哈，如果是辉瑞哈，之前我不是跟您讲，我很怕打辉瑞哈，我怕有反应，因为我有过敏，但是其实你看，我第一针打完之后，是这个手臂有点痛，就真的是有点抬不起来，但是我第二针打完，我的身边很多同事都会有发烧的反应，但是我竟然什么都没有，我什么反应都没有，对，所以就是我觉得。主持这节目还是修行，修出来挺好。杨先生也是修行啊，所以这个希望杨先生可以进看吧，就说您能够保重身体啊，这个就好。然后这个刚才杨先生也说了，您大概是在香港的时间12点钟在您的频道有直播，对不对？对，我今天准备讨论一下中国共产党执政为什么可以那么久，为什么可以那么久。怎么看这个？今天对，在我们现在评论区的网友哈，这个如果是你们待会儿有时间的话，12点的话，应该是我们这边要再晚一点哈。现在是香港时间10点多，那么再过2个小时哈，这个如果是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移步到杨先生的老杨到处说。来，导播切一下那个画面给大家看一下。对，这是杨先生的这个
这个画这个界面哈，大家如果是搜索老杨到处说，在 YouTube 都可以找到，可以进到杨先生的这个直播间去来了解一下哈。这我觉得跟杨先生可以也可以稍微的有一点互动哈，这个杨先生也会跟大家有一点互动。好的，然后这边有网友说哈，杨洋去查一下抗体，看看有没有起作用。对，这个也有这个，我们老板也问我是不是你第二针打了安慰剂啊，没有打到疫苗，所以我打算这个三周以后哈，这个去打这个去看看抗体，然后回来给大家报告。好，今天谢谢杨先生跟我们分享这么多的话题，辛苦您，谢谢。谢谢。也谢谢我们所有在线的网友哈，这个在美国的朋友，这个我们是个长周末哈，下个周一是这个 Memorial Day， 所以我们都会这个放假，也希望大家可以保重身体，然后过一个愉快的长周末。我们下周再见。